好，那 LU 上个礼拜我们已经看过了怎么样子做加法器，而且是从4位元的加法器进到32位元的加法器，还有印象吗？而且呢，我们还做了，在上个礼拜还做了一件事情，就是先看加减器啊，对吧？加减器我们不是用类似这样的电路，可是我没有用这个，我用哪个？我用 SO。去做，对不对？哦，用 SO 去做这个 OP 的控制，哦，然后 B 输入，A 输入。那如果这 OP 是一的话呢，B 会自动被反向，反向又补一个输入的进位是一的话，那就变二补数，哦，复数用二补数表示的方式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它的电路哦就有了一个控制的可能性，啊，就是这个 OP 啊。那如果今天我就想要做的是加减乘除，而不是只有加减了，当然就再加一条线，对，再加一条线去控制我什么时候要做加，什么时候要做减。但是你会看到，OK，像我们这里啊，那个 add sub 啊，这一个程式，然后从 for add 开始做，哦，有 add for，然后又再加一个 sor for add sub 元件，然后呢就宣告。然后你可以看到，加 OP 等于一的时候就做减，OP 等于零的时候就做加。OK，这是上次我们看到的。那但是在 Vlog 里面有更好用的工具哦，所以你不需要每次都像用 OP 这样子去拉线的方式去做。那什么是更好用的工具呢？就是 Case。各位学过 C 语言的哦，所以对 case 这个东西应该很熟了，switch case 啊、哦。那但是Vlog 里面不需要 switch，因为它就直接就 case 什么然后 case op 如果 op 是零的话呢，我就做 y 等于 a 加 b 的动作；如果是一的话，我就做 a 减 b；二的话，我就做哦，就二就是零了哈。二的话，我就做 a 乘 b。三的话就做 a 除 b，四的话呢就做 a and b，五的话就做 a or b，六的话就做 not a，七的话就做 a x o r b，那只要在外面加上 always 里面，你就可以用 case 哦，if 啊什么那些的，外面都得要加一个 always block 哦，你才可以写的。那只要外面加上 always 或 initial，那你就可以在里面用 case。case 的话，根据 OP 来做决定到底要做什么运算。还有一个重要的是，在 Vlog 里面，其实我们之前告诉各位怎么样用全加器开始一直做到32位元的加法器或加减器啊。但是事实上不需要那么麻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 Vlog 里面的加法和减法、乘法、除法、and、or、not、so、exclusive、or 全部都是内建的运算，所以根本不用自己写。根本不用自己写的结果就是你要做 a 加 b，你就写 a 加 b 就好了；要做 a 减 b，你就写 a 减 b 就好了，根本不用自己写。那为什么我们之前要自己来？比较感觉嘛，哦，如果一开始我就这样写给你的话，你就不知道怎么做加法器、做减法器啊，所以当然是一开始不能那样教，但是到最后你会发现，OK，既然 Vlog 有资源，我干嘛还要自己写？就没有必要了哦。但是你还是要了解那个原理啊，还是要了解那个原理，但是没有必要全部都重写。因为它其实内建就有资源这样的模组和电路存在，而且是放在语言的语法里面。那这里有一些要注意的事项第一个 always 语句你的 case 外面一定要有 always 或 initial 语句因为这是硬体线路所以呢 always 语句。像这个 always 一定是在里面有一个像某个变数改变的时候，我们就会触发这一块所以外面一定要有某个变数改变。如果所有变数改变你都要做，你可以加个星号，
就 always at start。那有时候我们会希望说在正边缘或负边缘的时候做，那你就可以 always at post edge，post edge 就正边缘clock。它如果是 neg edge 就是负边缘，neg edge 是负边 ，post edge 是正边缘。那这种情况就是说，本来如果你只写 clock 的话，它是上 clock 一改变，就是不管是往上还是往下，它都会做。啊，如果你写 post edge 就只有往上会做，往下那边就不会做。好，那第二个呢是指定乘数左向的限制哦。指定乘数的左向，像这个也就是像这里的 ty， 这里的 ty 一定要是 reg 形态的这个我们之前应该有说过那 ty 在等号的左边的这个东西一定要是 reg 形态，只有一种情况例外，那种情况就是我不是在 always 或 initial 里面，而是用 assign 是直接拉线，所以就不需要是暂存器，可以是线。啊，除了上以外，通通都必须要用 reg 才可以放在等号的左边。好，那这样子我们这个 LU 设计完成之后，我们让它直接印出两个东西，一个是十进位的结果，一个是二进位的结果。那十进位的结果比较适合用来看加减乘除，二进位的结果比较适合用来看 AND OR NOT 和 XOR OK 所以我们两个都输出。好，那所以我们这个 TY 是一个暂存器，注意它宣告是个暂存器，所以它才可以放在等号左边。好，那我们最后把 Y 呢 assign 成 TY 的值，那你注意这个 Y 就不是暂存器了，它就只是线路 OK 所以里面宣告一个暂存器，再把它输出变成线路，这样子是可以的。好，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直接来看整个完整的 LU 程式，完整的 LU 程式在这里，那你可以把它剪贴下来 OK 到这里就结束了。然后呢我们稍微看一下它的输出结果。我编译LU.V 输出到 LU 用 VVPLU 你就看到 OK 十进位在 0奈秒的时候，十进位的结果是7和3OP 是0是加法，所以7加3是10 OK 那在50奈秒的时候呢是7减3，所以是4，因为 OP 是1的话代表减，那2的话呢是乘，对，7乘3 21，3的话呢是除，7除3 2 OK 2余1但是呢以整数的除法而言，那个余数根本就不会留着，所以就是2，那如果是4的话呢是什么？四的话，看一下，四的话是 end 四的话是 end 的话，你就最好是看二进位比较清楚，所以四的话，你可以看这个111跟这个最后的011，那结果 end 应该是011，那五的话呢是 all 那这边11跟01OR 的结果应该是11那6的话呢是6的话是 NOT 6的话 AND OR 然后6的话是 NOT 只针对 A 做反向，所以这个00000111就变成11111000 NOT 是反向。那7的话呢应该是 exclusive OR就是 SOR 的话，这个和这个 SOR 会是什么，就只有这一位不一样，只有这一位不一样，所以只有这里是 1 OK 好，那剩下的呢就是循环了就印出了好几遍所以就不需要看好，
所以最后执行出来的结果，我们可以分析一下。那以加减乘除而言，用十进位来看比较清楚，就是七加三变十，七减三变四，七乘三二十一，七除三二。啊，那如果以那个四零一二三嘛，四以上就是 and or not so。那 and or not so， 这就要从二进位来看比较清楚啊，叫 and， 这结果是只有后面这两位啊。那 or 呢，就是三位都有。那 not 呢，就是只有把这个反向啊，所以反向就变这样。那 exclusive or 呢，就只有这一位不一样，所以最后只有这里是一啊。那透过这样的方式，我们就知道说 ，OK， 我们设计出来的 LU 是正确的啊。那事实上，这个 LU 呢，程式超级短，只有从这里到这里而已，啊，所以程式其实非常短，很容易写，啊，所以你会想说，为什么设计一个 LU 这么简单？确实就这么简单，因为 Vlog 这个语法太高阶了，就感觉你像写一个 C 语言一样，啊，所以真的是简单，啊，那我们就来测试一下。好，那我们把程式抠下来，然后呢，我要切到 Vlog 这个资料夹。好，编译完成，没有错误啊。好，那你用 VVPLU 就可以看到它的执行结果，那请各位呢也去执行看看，然后把执行结果看懂，看不懂的话呢，就对照着书一起看，就会比较清楚。好，那各位试试看，了解一下这种 Vlog 的高阶的控制逻辑的写法。好，之前很多我们用低阶的，但是之后会越用越高阶。